敌人歼灭锋外眼红，新奥尔良鹈鹕上次主场战败，败无人所赐。这次主场再次碰上鹈鹕，一雪前耻。比赛一开打，就在猛将浓眉哥戴维斯的带领下强力进攻，首节结束，鹈鹕以33-22先声夺人。来到第二节，鹈鹕持续发威，琼斯抢下篮板，双手暴扣得分，戴维斯也命中三分。半场结束，鹈鹕以65-41遥遥领先湖人。下半场开打，湖人后半段状态稍微回勇，莫茨戈夫连续空中接力扣篮，小南斯也暴扣得手，但最终还是难敌湖人攻势。戴维斯仅接头中三分还以颜色。三节以后，湖人以63-89再次落后，尽管以大比分领先，不过鹈鹕不敢怠慢，第四节持续强攻，最后以105-88狂胜湖人，抱回一箭之仇。